偷渡的定义。偷渡我亦讲得好多。佛经里面对偷渡的定义说之为不予取。那个物有主，主人冇答应，你就将佢攞走。或者据为己有，或者暂时使用，或者移动咗位置，都唔可以。或者各位以为树木花草是野生的，应该无主，你错了。世尊教戒出家人，出家人好多都住在山上，自己要搭个小茅棚，就地取材，斩几棵树搭个小茅棚。那些树有没有主呢？有主。边个是主？山神是主，树神是主，我们肉眼看不到。你要斩那棵树，佛讲那棵树只要一个人那么高，高度只要有一个人那么高，要斩它，三日之前要去祭祀，要为他诵经念咒，说明要用那棵树搭个小茅棚在那边修行，请树神搬屋。你如果不敢做，就属于偷渡。所以一草一木，唔好认为佢冇主，好难讲嘅。佢嘅主人，我哋肉眼睇唔到，身体接触唔到，边一样嘢冇主？所以对人、对事、对物，一定要小心谨慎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也可以扫上方的 QR Code， 就能收到最新影片通知哦。